公牛宣布和中锋尼克拉比武切维奇完成提前续约，尽管球队没有透露具体的金额，但经纪人 Bill Duffy 和 Reid Filipovich 告知 ESPN 记者 Woj， 合同为3年6000万美元，武切维奇2022-23赛季年薪价值2200万美元，2023-24赛季武切维奇年薪在中锋位置排名第12。武切维奇将在下赛季满33岁，他在2022-23赛季打满82场比赛，场均得到 17.6 分、11个篮板、3.2次助攻，投篮命中率 52%， 三分命中率 34.9%。 公牛队最终在第二场附加赛中不敌热火，无缘季后赛。公牛早在2021年交易截止日前得到武切维奇，为此送走2个首轮签，魔术选中了弗朗茨比瓦格纳和今年11号签选中杰特比霍华德。在所有中锋球员们里，武切维奇生涯投进677个三分排名第三，仅次于卡尔比安东尼比唐斯和布鲁克比洛佩斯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